叫嘛名字？不是男人，现在也是。大家好，我是海岩。2018年2月25日的晚上，广西省南宁市的永和桥上，原本车辆稀少的路上突然来了很多的电动车，车上都坐着2个人或者3个人，这些人全部手持钢管和砍刀组合成的加长版的大砍刀，就像古代上战场的士兵一样浩浩荡荡的。晚上11点43分，队伍突然停了下来，队伍中的很多人的目光看向画面的右侧，也就是马路的另一边，好像是看到了对手。众人下车之后，开始向对面进行了远程攻击。有一名男子向对面投掷了一个物体，同时呢，也有一个物体从马路的对面扔了过来，掉在地上之后，马路上升起了烟雾，路上的车辆也都停了下来，不敢乱动。2名戴帽子的选手带头冲向对面，其他队员也跟着冲向对面，战斗开始。爆炸声和喊杀声此起彼伏，路面上呢到处都是跑动的人员，手持加长版的砍刀，到处烟雾弥漫，路上的交通也被堵塞，场面十分的混乱。越来越多的人也陆续的参加了战斗，对方的人员比较少，很快呢队形就被冲散了，对方人员到处逃窜，战斗只持续了3分钟，战斗就结束了，人员陆续的归位。有一位选手还将手中的砍刀用力的杵在地上，显得十分的兴奋。这100多人胜利后呢，还在马路中间放了烟花，还有人大声喊叫着：“杀人啊！”警察局接到报案，并且赶到现场的时候呢，斗殴的双方已经离开。民警在草丛中找出了10几把钢管和砍刀。消息传开之后啊，民众非常的紧张，毕竟好长时间了没有出现过超过100人的斗殴了，给城市和社会造成了很不好的影响。警方的压力很大，需要尽快的破案。经过排查，在天快亮的时候，警方在南宁市医院找到了一位斗殴中的伤者。这位伤者的左肩、腰部、腿部都被砍伤，他的名字叫安子，外号叫菜鸟，未满18周岁。经过医生的同意，警方对安子进行了询问。根据安子的供述，这次参与斗殴的是万秀村和大沙田村两边的年轻人，双方约架，提前约好了时间和地点。安子是大沙田这边的，只来了20多人，人数相差悬殊，结果安子这边呢就被对方给打伤了。而双方约架的原因更是让人无语，和一位女网红有关。这位女网红的网名叫小辣椒，大家都叫她琪琪。警方马上开始抓捕了参与打架的人员，一共抓捕了20多人，还有80多人在警方的掌握之中。100多名参与的斗殴的人当中，只有4名是成年的，最大的呢也只有19岁，其他的都是未成年人，只有几个人还在上学，绝大多数都辍学了。万幸的是，经过警方的核实，这次100人斗殴当中只有2人受轻伤。那么是什么原因让100多名年轻人参与斗殴的呢？经过调查，约架斗殴的原因竟然是因为一种舞蹈叫做社会摇。下面呢，我们就欣赏一段社会摇。社会摇是一种舞蹈形式，早年在迪厅十分的盛行，受到了众多社会青年的追捧，故名为社会摇。2014年初，有人将社会摇视频上传到了网络，收到了很多的大量的网友的点赞。社会摇没有固定的动作，只需跟着强劲的节奏摇摆即可，大部分呢动作都是即兴发挥，伴随着节奏感很强的音乐，精神小伙肆无忌惮的点头、甩头、甩动手臂，整个舞蹈有着浓郁的社会感，甚至呢还有一些喜感。后来有些人就固定了自己独创的一些动作，社会摇就分出了不同的派别，这些自己独创的固定动作被他们称作为自己的原创舞步，而这次事件就是因为所谓的原创舞步而引起的。因为社会摇这种舞蹈的模仿我们万秀村创出来的舞步，然后我们万秀村的骂他们。这次事件的起因是一位女网红小辣椒琪琪，因为她的脾气火爆，所以被叫做小辣椒。她的粉丝很多都是万秀村的年轻人。小辣椒在2月25日凌晨在自己的 QQ 空间里发了一条帖子，
帖子中说，我想说四步是我们万秀歌潮流传出去的，你们这些大沙田的想跳就能跳得出来的吗？还在各个酒吧舞台上跳得那么 happy。 这条信息有483人点赞，有142人评论被迅速的在网上传播。小辣椒承认那条帖子是自己发的，指责大沙田的人模仿自己的舞步，但强调他自己没有骂人，是大沙田的小杰先对万秀进行辱骂的。小杰16岁，是另一个关键人物。2月25日凌晨，小杰看到别人转发的小辣椒的帖子，看到有人在指责大沙田，于是呢，小杰就发帖说沙田8步比你们都威吧，你们万秀4步算什么呀？嘿，我想说万秀怎么那么牛？我们沙田明明就是8步，跟你们不一样，恶不恶心？还说万秀觉得牛可以开战以后以为南宁都是你的以为自己是网红就了不起了，哈哈哈哈哈，笑死了！大沙田威武霸气，战无不胜。他的意思是你们是4步，我们是8步，不要诬陷我们沙田。双方呢就开始在网络上互怼，语言上用词上呢就越来越过分，最终演变成了对2个地域的语言攻击。他们还骂我说沙田狗不要脸，就是侮辱你们这边的人，是吧？对。双方呢又将帖子内容截图发给了各自地区的 QQ 群从2个年轻人的争吵而演变成了越来越多的年轻人参与到了网络争吵当中。最后万秀和大沙田双方约定晚上，也就是2月25日晚上11点到永和桥附近进行线下 PK。 在审讯当中呢，小辣椒一直在强调万秀这边是自发的没有领头人。而在事件当中，他还曾经试图阻止过，但很多事实证据和万秀其他成员的供述呢，都说明了小辣椒是全场参与的他就是万秀这边的领头人。那谁叫你们去打架呢？小辣椒叫我们去，辣椒就说大沙田有，如果我们也可以做这谁买材料？辣椒买的。小辣椒从约架时间到购买钢管、砍刀等工具，包括自制炸药等作案工具，他都有参与。在道路的监控当中，能够看到骑着电动车的这群年轻人当中呢，唯一的女生就是穿着蓝色上衣的，这个就是小辣椒。这些参与械斗的年轻人当中有的是为了捍卫地方的荣誉，有的是小辣椒的粉丝，有的只是好奇，甚至有些年轻人根本就不知道打架的原因，仅仅是想感受一下打架的感觉。刚开始我都不知道他们为什么要吵，然后看了一下，逛了一下Q公园才知道他们原来是为这个吵，我也很无语就这样，小辣椒这边呢就纠集了100多人。那么大沙田这边的领头人是谁呢？说起这个就有意思了。大沙田这边的领头人是安子，也就是被警察在医院找到的第一个参与械斗的人。他是大沙田的一个 QQ 群的群主这个 QQ 群叫南宁情场秩序，这个群里大概有400多人。安子在这个群里很有威望，很多的小朋友呢都跟他玩，听他的话。安子在 QQ 群里看到小杰和小辣椒的吵架截图之后呢，他看到有人辱骂大沙田，安子呢就主动联系上了小杰，他跟小杰说为了大沙田可以出一份力。小杰骗安子说到时候你安子带着人跟我去，在我后面捡漏，意思是不用你们出手，跟着我去就行了。我小杰冲在前面带着人跟对方干，你们在后面捡漏就行了。小杰就说我让你带队，你带队去得了。我说我带队关我什么事？又不是我约的见你让我带队啊。菜鸟叫我去看戏，然后他说等他们打完，然后捡漏打，然后顺便打万秀的。经过小杰的忽悠和鼓动，安子呢就傻傻的带着人到了约架地点，而小杰呢从头到尾压根就没有出现。安子也就莫名其妙的就成了大沙田这边的领头人了。自己带着20多人本来是来看戏的，结果就成了大沙田的主力了。20多人对上小辣椒的100多人，想跑已经来不及了，不到3分钟就被击溃，自己呢也被对方给砍伤。这里不得不说小杰你是真坑万秀这边呢，小辣椒纠集了100多人，但是打起来的时候呢，小辣椒自己躲在一棵大树后面，等着仗打完了，自己再出来宣布我们胜利了，并且撤退。2018年5月和11月，南宁市江南区人民法院分2次开庭对此案进行审理。11名主要参与者被起诉，11个人当中呢，有7个人是未成年人，
未成年人的案件没有公开审理。2018年5月被起诉的共有5个人，他们都是大沙田的主要参与者。矛盾的挑起者之一，与小辣椒直接约架的小杰并不在受审之列，因为他的年龄只有16岁，刑法无法追究他的责任，民事责任呢也只能由他的父母承担。主要策划的安子也是未成年人，没有公开审理。被起诉的5个人当中，只有1个人叫李果，年满18岁，需要负刑事责任，但是他只是积极参与者，不是首要分子。2018年11月9日第2次开庭当中，法庭审理了万秀村的6名主要参与者。小辣椒琪琪是唯一的女孩，虽然小辣椒极力的否认她的作用，但在很多的证据面前也是百口莫辩。万秀村的其他参与者的口供也证实了小辣椒在整个斗殴过程当中起到了关键的组织作用。法庭把小辣椒作为首要分子进行起诉，其他被告人被认为是积极参与者。审判的最后，小辣椒以及其他被告呢，都对那晚的斗殴后悔不已。2018年12月，法院对此案做出了宣判，万秀村的小辣椒被判了8年有期徒刑。大沙田的安子和万秀村制作和投掷爆炸物的小月2个人呢，被判了有期徒刑6年，其他被告人被判了2年3个月到5年不等的刑期。而其他的参与斗殴的100多名未成年人，法庭选择了原谅和宽容。小辣椒之前是一名网络主播，人气很高。他的年龄不大，但是呢，他的生活经历是比较复杂的。小的时候父母离异，11岁的时候辍学离家，自己出来闯荡社会已经7年了。2岁的时候呢，父母就带他到南宁打工，住在城中村里。小辣椒回忆小时候经常搬家，父亲在外面打工挣钱，很少回家，对孩子呢也是不闻不问。5、6岁的时候开始父母经常吵架，甚至动手打架。11岁的时候，母亲离开了家。父母离异对小辣椒的影响很大。母亲离开家之后呢，小辣椒11岁就毅然离开了家，一个人搬到了万秀村。11岁的他开始自己生活，从此断绝了和父亲的联系，偶尔会和另一个城市生活的母亲联系。但是长时间不和母亲见面，偶尔和母亲电话联系的时候呢，母女2人也没有什么话题，总是感觉尴尬。母亲呢也成了熟悉的陌生人。开庭的时候，小辣椒的父母都没有到场。入狱1年多之后父母也没有和他联系，也没有来探望过他。小辣椒在万秀村生活了多年，长大后成为了一名网络主播。万秀村也有很多和他同龄的粉丝，所以呢，他能一呼百应，一下子叫来100多人。参与案件的100多名斗殴者呢，多数和小辣椒的生活经历是类似的，中途退学的占90%以上，56%的孩子父母离异，50%以上的孩子脱离了父母的教育，自己独立生活。这些孩子的父母呢，都是进城务工人员。父母每天忙于生计为了生存已经是疲惫不堪了，没有那么多的精力和时间去和孩子沟通，去教育孩子。这些孩子整天无所事事，缺少亲情的他们呢，在彼此的身上寻找了友情的填充。为了朋友不计后果，不问原因，最终发生了这次100人斗殴事件。我认罪悔家。我今年才满18，我的父母从小就离异，我没有多少文化，也不懂法。我很后悔那天晚上的事情，